大家好，在这里教大家制作一个花园小工具，它可以推拉都行，转弯方便，里面可以装点肥料、营养土等等，它可以灵活卸货翻斗。那么方便，那么好用的，大家感兴趣？既然用这种小小的方形铁管打造而成嘛，用的是镀锌方锌铁管，我尺子量好，做好标记，用电钻打上孔。下面大家就通过视频看如何制作和操作吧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起来吧。下期视频会再来更多 DIY 手工制作。